谁也故意挠头。欢迎霸哥。去拿包烟哦，去拿包烟。还没有钓到。涨水了。在广东啊，在广东。
谢一夜哥，谢末路人生。还没开张，哎呀，这两天怎么钓不着啊？哦，我说不对，这坝边上没有啊。你选的神位牛逼啊！只能看一下就知道了。哦。钓有鱼吗？钓吧，没钓到。是啊，这里风大，这里可以吹风啊，你知道吗？这里可以吹风啊。比较凉。啊，对不对？你拿酒来再喝呀。哎呀，要不要？我不要，我不喝酒了。没钓到鲮鱼吗？没有。钓饵料。没带鱼出来。没有。拿路亚竿不甩两下。钓不着啊，钓不着。刚刚甩的钓不着。呛嘴啊。这边有翘嘴啊。啊。
那边出口的地方还有桂花鱼钓，还有桂花园在出口那里啊。哦。没有啊，上次来很多人在那钓。对，这个对面岸边呢、很多桂鱼啊。哦，大不大1斤多啊。 ？1斤多的桂鱼啊。嗯。小的才3、4两。然后3、4两那桂鱼啊。桂鱼在那东西好啊。那东西好，咱们这比较稀罕哦。比较稀少啊。他们都拿路亚钓的。我再请你抽一根，来。哎呀，是啊，还是空的，还是空的。这发边不行啊，发边可以。我跟你讲，哦。这边就在你这个位置和你旁边那个位置，经常有人来钓的。啊。基本都没什么钓。哪里过来啊？平和。平和挺远的。没有，就隔壁吧。不是，九峰那边啊。狭窄。啊？狭窄啊。说了你也不知道，这狭窄，反正就平和了嘛，平和那边了。哦。有没有九峰远呢？哦，再远一点点，再过去一点，隔壁镇嘛，九峰的隔壁镇嘛。有苦吗？没口啊。这比较有鱼啊，还有桂花鱼来着。这鱼比较难钓。很多那种小的鱼来咬。等一下哦，等一下就得口了。我是来钓那鲫鱼的，鲫鱼还是蛮大的，鲫鱼啊。这里啊？啊。你之前钓过啊？有钓过呀。我没钓过。7、8两啊。那还可以了。哦。加点千里香啊，这我都没有啊，我都没有啊。我都没有用过饵料钓，全部是挖那个蚯蚓钓啊。对。蚯蚓钓都罗非呀。
还有那个糖脚鱼啊，鲶鱼啊，基本上都是多费。都多费哦。晚上能钓那鲶鱼哦。这里的大鱼比较那个，比较滑对吧？比较不难，比较不容易钓。比较不容易，比较滑口啊，比较狡猾，宁愿吃熟了，也不愿吃新鲜的，啊。这饵料常常放臭了，它搞不好还是吃呢。那电啊网啊，他们都在这底下网吗？这上面也有啊。上面也有啊。上面的很久没钓过那个翘嘴，上面没翘嘴了。都不知道翘嘴跑哪去。哦，那就没了嘛。对面我还钓过好几次翘嘴。那就没了。等什么时候发大水啊？上面再冲下来就有了，上游再冲下来就有了嘛。还是没口啊。这家有一个那个什么绳子绑着摄像头的那个。丢下去看的能看到鱼那种。那个会挂底来着，我的挂底挂了2个的那个，那摄像头都挂了2了，挂底是拉不上来嘛。之前在这里钓鱼的时候碰到过一个人，他带那个东西来丢下去看一下有没有鱼。鱼肯定有罗非嘛。有。罗非不得一大堆。先发大水的时候，这下面这个水啊，涨到这上面来的时候，很多鱼。很多鱼啊。我也经常在这边钓。那肯定很多的那个。那巴掌大的钓过好几次。好几次啊。发大水，那下面的鱼都冲上来了。下面鱼都冲上来了。还有一个那个撒出去的网啊。那个圆圆的。就在这岸边呢，一撒下去，一条2、3斤多、2、3斤的那个罗非啊。鲤鱼。鲤鱼啊。就在这岸边，我就随便抛一下下去。那个网啊，我就挂在那里的，那下面垃圾。那个抛网啊。你那个不熟悉的地方挂了，那拉不起来，会坏的，一拉就坏了。上游冲的那些垃圾啊，就成年累月积累在这里。它这个闸口从来都没见过它打开过。打开就慢慢开的嘛。它一放水，基本上全都是在那边放。那边发电站嘛，要发电了。这水都是钱呢，水都是钱。它要清的话，它直接打开就行了，打开然后垃圾全都自己冲出去了。发出那种大水，发大水，它这个都没开，又没过这个边，直接往下冲。肯定没开了吧？见过很多次，那水都直接满过这个边了，直接冲下去。
除非这个换老板了，发电站换老板了，他会清一下。换了，换了他不清一下吗？那我哪里知道？清一下淤泥啊。不是经常在治理。哦。它的是这样掀起来的哦，从下往上掀的哦。不知道，应该是这样。哦，这样掀起来的，这样掀起来的。哦。一掀起来，那垃圾自己就冲走了。它这样子嘛，它这样子的应该是这样子。哦。这样比较好清泥啊，开一丢丢泥自己就冲出去了。这个水面啊，风太大了，浮漂不好掌握来看。我发现你们用的鱼钩啊都比较小。啊，这都是小的嘛。你那几号啊？我那0.8的。鱼钩啊。是啊，0.8的。鱼钩的话就根本不好挂。啊，这饵料拉个饵啥的，用小的嘛。有没有去上面钓过鱼啊？就是上面那三岔口河啊。有啊。那也没有啊。应该比较大。那也钓不到啊。而且上面那个坝鱼比较多，是吧？螺费比较多。反正我从那边经过的时候，经常看到有风的人下来钓。这4.5米的鱼竿呢？4.5米的。我看你这个鱼竿长度刚好，我那买的5.4米的感觉太长了。哦。咱们这个钓边上嘛，这个边上看看有没有鲫鱼钓短一点。像这样的岸边，我感觉3.6米的鱼竿就够了。这比较垂直嘛。钓鱼喜欢钓岸边。这个不是鱼塘，这是发电站。这也是河对吧？这河嘛。对呀。河这个蓝的水嘛。现在这个河也不干净。九宫那边不是有什么工厂吗？那些排的水都往这边排下来。没有什么工厂啊，都是那柚子厂啊，烂柚子什么的。那感觉另外一条河过来的水还比较。那一条就芦溪那过来的吧？芦溪河呀。那上面的鱼还比较大呢。我经常看有个老人家拿几只海竿啊，直接抛出去，那种一下7、8个钩子的。哦。刮那种饼干一样的，直接丢下去。
钓的这些鱼回去怎么处理的？钓不到鱼啊。钓不到鱼怎么处理嘛？钓不到鱼啊。像那个罗非啊这些今天钓的这些。罗非的话，也要大的嘛。巴掌大的。巴掌大的。就杀了吃的嘛。煎还是？煎的吃嘛。罗非不都是煎的吗？罗非不都是煎的吗？写一般般的人，写一般般的大水边，有鱼没？哎呀，还是没口啊，还是没口啊。是一般般的人的大水平。哎呀，感谢感谢，非常感谢哦。在那里啊，这涨水了。我们来看一下啊、哦。风骚啊，这个。很风骚啊！呀，呵。那你这个是在直播吗？还是在记录？直播呀。直播那抽烟不是得注意一点。没有，我这照不到了。谢谢谢谢谢谢。这桂花鱼应该是泸溪河那边过来的。那我不。应该是泸溪河那边过来的。我听以前人讲啊，就是这个水电站还没。应该很多了，以前这应该很多。那下面很多那种什么叫什么鱼啊，很多很大，那种黄骨鱼、黄辣菌啊。哦。这下面很多。以前资源比较好嘛，没什么人钓鱼嘛。现在都来钓了。前2年在这河边下那个地龙，那个天气很好，天天来收都有货。现在都是快被搞光了，啥都没有。所以你看我在钓路亚，你看还有没有中2个？下午本来想拿那个路亚干去那个去水口那边